才呢，斌哥在发布会上说，乐道的 L90的这个前备舱防夹功能是很强的。实际测试完全不紧张。我不信，现在现场就来试。这也太过分了。确实是可以防夹，但是还是有点疼的。你看一下图片，都给我夹红了。顶事儿，但不完全顶事儿，因为夹的那一下还是会有点疼的，所以建议大家不要轻易去尝试了。可不敢胡说。